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台北股市啊，今天尾盘啦，他又给你来了一个什么？童子拜观音啊，是不是？各位啊，这个很夸张，对不对？啊，干什么东西呀？因为台指期跟现货啊，正价差太多了啊，现货把它拉一拉，平衡一下。懂吗？拉谁？拉当然是拉台积电嘛，小朋友都知道嘛，是吧？哦，黑翻红，哦，不要小看哦，这样子一拉就差很多了，对不对？再加上金融股也稍微动一动啊，有几只了我刚刚稍微瞄了一下当然大家没有金融股了不重要，主要是拉台积电那。我相信大家也没有台积电嘛，对不对？老船长你怎么知道？对啊，因为台积电是个大牛股嘛，对不对？你们喜欢飙的那如果是往下飙怎么办？对不对？那侧标应该都看得懂国字吧？这个 AI 这个猪头山哇，散户每天玩的不亦乐乎。叫送很开心，是吧？那为什么这些散户朋友他们很喜欢，又玩不腻呢？那当然是因为有很多的投顾老师一直在怎么样告诉观众说AI 有机会，有机会千万不要看衰小朋友，也不要看衰小叮当，对不对？所以你们这些人听了这些老师的话呢，就本来不敢买的就加码摊平，越摊越平没错吧？真的老船长不然怎么会有这种现形呢？我请教一下就问一个，你要不要算一下这4个月伟创套牢多少张，你知道吗？他一天都好几万张嘛，这4个月交易日有多少？你去看嘛，伟创套了多少张天文数字但是你的老师 ，your teacher， 叫你不要放弃我一直说你们都不知道这个幕后的这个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是吧？第一个，他不设停损，违反了证券主管机关的规定叫做金管会。他说投顾老师带会员买股票一定要严设停损但是呢，据我的了解，很多投顾老师他带进是不带出的。换句话说，你一年参加他的投顾，他大概带你买了上千只懂吗？他也不带出，只要有涨的，他都说这个他的股票这一种就是耍无赖的你看看你的老师有没有带进，然后没有带出，赶快跟主管机关检举那还有的是怎么样呢？他呢带进，他也没有说他不带出，对不对？他很久跟他赌到行情对的时候，他才带你出。那这一次赌错了伟创赌错了，为什么？这一套就4个月赌错啦。AI 大好黄仁勋都来第2次了，是不是？他最好不要来，他一来股价就跌了。好开玩笑了他来也不错啦，到宜兰去逛一逛嘛，大家运气好，在雅琪夜市遇到他，跟他照一张照片，是不是我觉得蛮不错的，因为毕竟他是华人之光嘛，能够干到那个位置，对，做事业做得这么大对人类的贡献也很大嘛 ，AI 嘛，我觉得蛮不错的那话说回来有些时候有钱人你要听老船长的话，有钱人他比较经得起。老船长这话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呢没有钱就算了，你呢还用融资买股票，对吧？假设你跟你隔壁的邻居他是住在隔壁的这个豪宅，你是住在那个破公寓，对不对？你们两个同时去买伟创你呢把你的积蓄，然后就是用融资买假设你拼了老命买了这个50张伟创，好不好？融资贷款什么都来，买了50张，在这边
啊。这边呢，伟创那时候一张是15、16万嘛，你买了50张啊，大概750万，就把命压下去就对了。你隔壁的呢，啊，他买了7500万，啊，他买500张，人家住豪宅啊，对不对啊？那一样哦，从这边开始跌哦，大概跌到一段时间了，你就再见了，啊，再去工作。哎，对，1、2、3、4、5、6年个邓癌，发生什么事情啊？因为你融资断头。你也没有钱追缴，因为你把命都压进去了嘛，是吧？然后呢，你家隔壁的那个呢，啊，因为人家7500万，对他来讲拔一根毛，人家是用现股买的，人家还有很多的钱，还有别的股票，那就摆着就好，他就一直摆啊，从这边摆啊摆到今天他还是套牢嘛，但是呢，他可以摆到2024年啊，可是你中途就怎么样，融资断头出局啦，有一样吗？当然不一样。但是对于一个投顾老师哦，你在叫会员买股票的时候，你要有良心，你不能够要求或是管制你所有的会员都说啊，你们绝对都不能用融资买，哪里管得住？融资会员要融资买，你咬他，对不对？而且你把伟创讲得这么好，人家当然敢拼嘛，而且你是说不用设停损，一定会涨上去的，你不断的给他信心，就要把你的会员害死。所以投顾老师本身要有道德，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吧？那你们这些人参加会员，你自己要有基本的意识观念，就是你的资金风险控管要有嘛。人家豪宅买500张、买5000张也没关系，丢在那边不涨8年也无所谓，人家有的是钱啊，你不一样啊，你是借来拼来的钱啊，你又用融资买，对不对？你的老师不设停损。你看老船长的节目，他告诉你说，主管机关3声5令规定带会员要设停损，你就知道，哎呀，我的老师不守规矩嘛。那背后的目的是什么？就是等你会期到了嘛，对不对？不算了，反正你会期到了不关我事啊，听得懂吗？啊，那目前来讲的话，一路套啊，每一天哦，各位注意看哦，啊，早上还开小高，很好笑哦，今天最高又是100.5。啊，又有人去买，很奇怪啊！买完又收盘又不到100，要99，是吧？啊，难兄难弟是谁？英业达啊，谁？对不对？这个早上涨得跟真的一样。我跟你讲，一定很多欧巴桑会说什么哦，被 key 啊啦吼，这个问啊啦，为什么？因为英业达跌很深嘛，跌深了，很多投顾老师跟你说，股票跌深的就是利多哈。像这种老师的胡说八道啊！老船长你怎么这样讲啊？股票有涨有跌啊，跌很深本来就容易反弹呐，啊！但是你不能把它当做一个定律啊。什么叫做股票跌深的就是利多啊？你有没有看过股票下市的，一路跌深是利多，赶快买死细。所以你不要听很多投顾老师胡说八道啊，他们讲话是口无遮拦，不用大脑的，你知道吗？股票跌深的是利多。如果你讲台积电，我相信啊，你讲一些烂股票的话，我怎么会信呢？对不对？老陈长，你的节目跟人家分析就不一样。我的节目啊，是让你看完之后，你这一辈子做股票不要犯那种严重的错误，犯一次就怎么样离开这个市场了，懂吗？那英业达是跌很深啊，哦，它早上这样子涨，哦，今天不会衰小朋友啦，昨天哦。开高，老船长说开在猪头山呐，啊，收盘收阿呆股哦，今天没有那么衰小叮当了，我们怎么样买进去啊？今天一定不像老船长讲的一样，一定会飙上去，让我赚一段，好赚这个礼拜的买菜钱，对不对？然后追进去，嘣细，那是不是这一张呢？这一张你看节目你不会看清楚啊，你早上去买猪头山嘛，对不对？啊。你去买猪头山，收怎么样？收阿呆股啊？这不是猪头山吗？这不是阿呆股吗？对不对？这个也是啊，猪头山，阿呆股啊，3693，这个也是啊，猪头山阿呆股啊，你们都认为怎么样？开盘买一买，然后就拉起来了嘛？因为 AI 总该涨了吧？我看对有涨，今天有 AI 涨的、啊，他们轮流涨，然后轮流套啊。
我说过，现在已经不会像以前一样，一个口令，哔哔，大家一起涨一起跌，没有这回事嘛，对不对啊？今天你先涨哈啊，骗一些进来买 AI 啊，你负责跌啊，明天换你涨啊，换它跌。可是你发现那个股价哦，你会发现这个股价是往下走啊，趋势啊，我给你看了。好，电脑发生故障，没关系啊，看到没有？这个叫趋势。我常常教投资人，我说买股票哈，这个叫阳面，太阳的阳哈，叫阳面，这个叫阴面。你在阴面买股票，你最多只能够抢反弹，懂吗？全国只有我一个人在教啊。这个叫阳面，阳面就是你几乎随便乱做乱买，射飞镖，闭点睛买，倒立着买，躺着买，压房子买，你几乎都会赚钱。你套牢了也会解套，懂吗？但你在阴面的时候，你手脚要快，像这边抢个反弹 ，OK， 对不对？啊，一不小心又跌下来了。那现在 AI 的股票都是在阴面嘛？伟创啊，营业达不是吗？这个不是吗？啊，技嘉嘞？这个不是在阴面，难道是在阳面吗？你有眼睛不会看哦，啊！所以你一定要等到他们真正落底。那我等会下半段节目，我告诉你，你要以2档股票来做参考的价位。你看到那2档股票那个价位，那就是老船长讲的 AI 的股票大概跌好跌完了。那接下来呢，如果好一点，直接反弹 V 型反转；差一点，再整理一段时间再上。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要怎么样观察 AI 的股票？全国只有我一位分析师，在很久以前就已经讲过了。那不相信我的人就继续套啊，猪头山每天玩完就知道了啊。小时候呢贪玩晚回家啊，妈妈就拿个藤条在门口等你看你往哪里跑，是不是？要吃饭了，肚子饿，回家了嘛，天黑了，先打一顿再说，了解吗？好。那我们来看伟创，因为这个是最多投资人有的啊，投顾老师带会员买的就怎么样装死啊，不负责任，就是这一档伟创啊。现在收盘价在多少？99见王啊 ，QQ 见王啊，99啊。你看它跌到80出头的时候，老船长，你再讲一次，对，你看到它跌到80出头的时候，我讲的不够清楚吗？我早就跟你们讲了，它有没有来过8字头？有啊。这里80几啊，但是我告诉你要到80出头，所以差不多这里啊，到底要我比几次啊？老船长这样还差一只停板，对啊。那个时候伟创你可以比较大胆、放心的买，运气好 V 型反转啊，如果再重演这一波就爽歪歪了，对不对？好，但时机没有到了，那要到2024年的年底了，不，2023，对不起，口误，今年年底。好，我预估 AI 大概在年底的时候会见底
啊，很好记吧？年底见底 ，OK 啊，那个时候就再断头一次的几率又大了，明白吗？不然你看你现在去买嘛，它都涨不动，为什么？就还没有跌到它应该跌的价位嘛。答案很简单嘛，它涨上来要干嘛？你告诉我，这边都在拿个棒子在等呢、你有种上来试试看呢、这边等解套的人多少、啊？这多少张啊？啊，你再上来一点嘛，这边更是招待更哦，这个量多大？你这什么量啊？各位观众，这什么量啊？这股票这样量会涨哦？你新来的吧？英业达30几，哦，英业达30几就会怎么样？就会止跌了。看到没有？它会比伟创再弱一点啊。哦，老船长啊，这个有没有什么理论根据？当然有啊，因为这2家公司毕竟是好公司，有赚钱的，对不对？所以我们抓腰斩啊，最高点抓腰斩，这个股价除以2，懂不懂？3231伟创160.5除以2，懂不懂？大概就是80出头。真的会这样吗？你去看嘛，很多股票走阳面标完了之后，先腰斩再说啊。腰斩基本面不好，再跌啊。2615啊，万海啊，300几十块，腰斩150，150腰斩75，75再怎么样，再往下跌47啊，这是假的，是不是？啊，为什么它腰斩还要再腰斩？因为很简单嘛，这个道理很简单嘛。他以前一股可以赚33块，啊，现在是赚鸭蛋跟赚33，那个叫做天差地别啊，听得懂吗？但是英业达跟伟创没有那么差哦，而且他们是个 AI， 是长时间的趋势，货柜轮啦，流行完过了就没了啦，对不对？你现在 EPS 要33，万海你看看5年后你看有没有？各位懂意思吗？所以有的基本面你们还是要很了解。那技术面加基本面，我直接告诉你，伟创跟这个英业达，跌到什么地方，你要可以比较大胆的买进，对不对？全国有哪一个分析师敢跟你预告的，对不对？都骗你啊，说 AI 要涨了，跌得够多了，2024年都会怎样大爆发，讲一堆废话啊！现在你都套在里面套死了，你去找问他。他会跟你说乖，猪脑袋啊，猴年马月，讲清楚一点，2月30号就会解套了啊，这样懂吗？老三郎2月跟他抹30号，对啊，这样懂意思吧？好，那 AI 的股票你不要去碰它，好，你看今天大盘继续涨啊，尾盘还来个童子拜观音继续涨啊，那 AI 的股票有的不涨，今天还大跌啊，是不是？你就要小心啊。那最近什么股票比较会涨呢？你看一下哦，就是我讲的1522啊，今天提维西有涨，这个今天继续大涨啊，耿鼎有没有？各位看一下，耿鼎什么股？对啦，汽车概念股嘛，看清楚啊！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这个是阴面还是阳面？目前都是阳面，对不对？没错吧？那种已经确定阴面的股票不要去碰啦，了解吗？1568昌佑啊，今天回一下很正常，量缩，涨的时候有量，跌的时候呢，没有量，很好啊。它呢会慢慢来，因为这边套牢的量很大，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那它有谁做靠山？它有这个做靠山就够了啊，因为它股价才30出头，明白吗？它呢，我不是给你看了吗？去年赚1.62，今年赚3.03，前3季，我们来看一下轰天雷今天才出来啊，昌佑3.03，前3季，各位观众，这是一家传产股，它前3季已经赚了3.03，去年赚1.62，前3季已经赚了快要去年的1倍，还有第4季，你听得懂哈？那像这么好的绩优的公司，投资人是鬼遮眼吗？当作看不到，很不屑吗 ？AI 才是主流，那你尽量慢慢买嘛，对吧？侧标写看懂了吗？玩不腻继续玩啊，到时候你就知道了，你就离开这个市场，尤其是融资买的等到你可以解套的时候，
已经对不起，你早就断头了，明白吗？后来你发现，其实有好多好股票是可以买的啊，没有错啊。我为什么跟大家报告昌佑？为什么我不报告别的？那基本面太好了嘛，它还跨足半导体、电子股哦，跨足医疗，对不对？生技股哦的关键零组件呢。换句话说，这一家公司哦，专门在做关键零组件，不得了，它的盈利率非常高啊，高达多少？35%，哦，20%，毛利率高达35%，对不对？加上怎么样？税后净利率34%，所以3率3升呢。那这种股票你不喜欢啊？有的人喜欢买这种4174啊，这叫什么？这叫浩鼎啊。浩鼎这家公司哦，啊，去年11月营收是鸭蛋啊。鸭蛋你听得懂哦？一家公司哦，1个月营收是鸭蛋啊。我相信你是学生就好，国小就好，你爸爸妈妈1个月给你零用钱，好，可能也有500块吧，你的收入也有500吧，国小学生哦。这个是鸭蛋啊，好一点几百万而已啊！前3季啊亏2.28，很会亏钱的公司啊，前3季亏了2.28，你告诉老船长，你凭什么有80几块啊？你凭什么？哎呀，未来啊，药证啊又开始了，活该啊！买这个4743套牢，活该啦，合一啊，看到没有？这边这一天在炒糖尿病的怎么样？药啊通过了怎样？全部这些人看到没有？全部爆量套在这个地方，舒服啊，对不对？这什么公司啊？亏损公司，往往这种特色都是亏损。一个他的母公司啊，中天4128一样，亏损公司，好，也是一样，套在这一天，中天2个一起套，哥俩好，一对宝。所以投资人喜欢买亏损公司。套牢就活该啊！不要讲这，你就等嘛，药证通过，然后呢，卖到中国大陆，你就等等销售嘛，等到赚了钱，什么时候汇回台湾不知道。你喜欢买本梦比你就买，没关系嘛，对不对？你很有钱了，你这个套了还有别的钱买别的嘛，是不是？老船长没有钱了，没有钱就停损啊，停损几次你就出局了嘛，是不是？生技公司的很大一个特色就是亏损公司，你听得懂哈？台湾很多生技公司都是亏损，都是赚鸭蛋，所以我不大喜欢买生技公司。为什么？我带会员进去买了以后就输钱输死了，那怎么跟会员交代？但是投顾老师不管了，只要生技股在拉在炒的时候，他们就叫进去。来，你的老师有叫你买合一跟中天的，你可以赶快办理退费了，离开他了。这种没有良心的分析师啊，专门害死投资人的，各位懂意思吧？好，所以说像这种股票，居然股价才30出头啊！台湾的投资人真的很没有眼光啊，不是我在讲啊，所以散户跟我说他套牢输死，我连理都懒得理啊。我一问就知道都是买亏损公司嘛，对，买宏达电嘛，是不是？买中环莱德嘛，中环莱德套的人搞不好都离开这个世界，他不会解套的，对不对？所以还是要开大门走正路，买绩优的好公司，慢慢的我相信投资人的水准会提高，像对岸中国大陆。投资人的水准就一定是比较低嘛，他们喜欢买妖股嘛，哇，飙10倍、80倍、100倍，中国大陆股票都飙100倍的啊，很多啊，都叫妖股嘛，他们很得意哇，妖股，然后呢，葬送在股海嘛，因为他们没有经历过什么叫做基本面的这个应该有的知识，没有，人家跟你讲会飙的就是好，而不会飙的就是差，时间久了，很多人就怎么样，就要阵亡嘛，我讲的有没有道理？对不对？所以说，昌佑这支股票，它尤其是汽车股，现在当道还会涨，你放心好了。那么明天我的网络节目啊，各位注意啊，这个改成4点半就直播了，4点半好。那么明天呢，我在网络节目我会预告昌佑的下一档是哪一档，所以你要看我网络节目。那我也会在明天这个节目里面也是告诉你是哪一档，但你一定要收看你没有收看就来不及了。明白吗？那你至少在下个礼拜，你买股票，你会有一个方向在，了解我的意思吗？好，那今天的节目到这边，我跟导播说下，今天我们就没有 ending 了在这边跟大家说明天请按时收看股海老船长，拜拜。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